现在进行第三十四条，请宣读提案、修正动议及再修正动议条文。行政院提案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但雇主经工会同意，如事业单位无工会者，经劳资会议同意后，得变更休息时间不少于连续八小时。雇主雇用劳工人数在三十人以上，依前项但除规定变更劳工之休息时间者，应报当地主管机关备查。国民党党团提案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应于107年7月1日施行。委员李彦秀等17人提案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自108年1月1日施行。委员林淑芬等所提修正动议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得依行业别分期公告施行日期，最迟应于109年1月1日全面施行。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第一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但因工作特性或特殊原因，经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商请中央主管机关公告者，劳雇双方得变更休息时间不少于连续八小时。雇主依第二项但书规定变更休息时间者，应经工会同意，如事业单位无工会者，经劳资会议同意后，使得为之。雇主雇用劳工人数在三十人以上者，应报当地主管机关备查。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但因工作特性或特殊原因，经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商请中央主管机关公告者，得变更休息时间不少于连续八小时。雇主依前项但书规定变更休息时间者，应经工会同意，如事业单位无工会者，经劳资会议同意后，使得为之。雇主雇用劳工人数在三十人以上者，应报当地主管机关备查。亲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护理师与游览车、客运车、公车之司机，应于107年5月1日开始适用，其他行业由行政院分阶段施行。委员廖国栋等所提修正动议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工会或劳资会议同意，且于不损害劳工健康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应于107年7月1日施行。委员林立产等所提修正动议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轮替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应于107年7月1日施行。委员林立产等所提修正动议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类型属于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应于107年7月1日施行。委员陈一鸣等所提修正动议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但雇主经工会同意，如事业单位无工会者，经劳资会议同意后，得变更休息时间不少于连续八小时。雇主雇用劳工人数在二十人以上，依前项但书规定变更劳工之休息时间者，应报当地主管机关核准后，使得为之。
委员陈一鸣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委员张立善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自107年12月31日施行。委员张立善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自107年9月1日施行。委员张立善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自107年10月10日施行。委员张立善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自107年11月1日施行。委员徐正伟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休息时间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应于107年7月1日施行。委员曾明宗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委员曾明宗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雇主应给予前项之劳工于相隔二工作日间，至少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委员吴志扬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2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应于107年7月1日施行。委员吴志扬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应于107年8月1日施行。委员吴志扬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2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应于108年1月1日施行。委员王玉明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采轮班制之劳工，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某年某月某日修正之前项规定，其施行日期由行政院定之。委员王玉敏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委员林德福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工会或劳资会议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最迟应于107年7月1日全面施行。委员林德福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12月6日修正之前项规定，最迟应于107年7月1日全面施行。委员陈一鸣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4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
但因工作特性或特殊原因，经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商请中央主管机关公告者，得变更休息时间不少于连续八小时，但工作特性会影响大众安全者，则不得变更。雇主依前项但数规定变更休息时间者，应经工会同意，如事业单位无工会者，经劳资会议同意后，使得为之。雇主雇用劳工人数在三十人以上者，应报当地主管机关备查。委员林德福等所提在修正动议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工会或劳资会议书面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十二月六日修正至前项规定，最迟应于107年七月一日施行。委员王玉敏等所提在修正动议第三十四条。采轮班制之劳工及工作班次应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第一项规定之施行日期由行政院定之。委员林立产等所提在修正动议第三十四条，劳工工作类型属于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轮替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中华民国105年十二月六日修正之前项规定，应于107年七月一日施行。宣读完毕。我们现在依登记顺序发言。第一位，请中嘉宾委员发言，发言时间三分钟。主席、各位在场委员先进，立法委员、立法院立法要负责任，不是当圣诞老公公竞开空头支票来做恶性的竞标。以刚刚我们看到的三十条之一的修正，就凸显出在野党典型的这种心态。三十条之一所要规范的劳工的加班要补休或零给加成的加班费，在原本劳基法的函释当中即有相关规定，可以依劳资双方的约定，让你加班补休的时间可以加成来换算时间，本来就有。但是为什么我们今天要纳入做法制化呢？是因为在原来的函释当中，对于不遵守让劳工可以加班选择补休或领加班费的资方，并没有罚则。在劳基法第七十九条当中，我们的罚则是规范到24至25条。所以呢，刚刚我们看到国民党的版本当中，他加了三十条之一，他引用了24条三种不同加班形态的加班的加成规定，却没有罚则，枉费要纳入法制化。民进党非常负责，我们纳入法制化，我们纳入罚则，我们该规定的强制规定，我们容许劳资自由协定的，包括说加班时数要一换一，还是一换一点五换换二，可以由劳资来决定，现行就有方法。所以呢，立法不要只图讨好。同样道理，我们的三十四条就再次的凸显出当初立法的时候，朝野各政党因为迫于压力而恶性竞标的结果。本来传统的三班制的轮班加班，在更换班次的时候，以标准三班制来讲，就会有两种的情况：一种是两班间隔八小时，一种是两班间隔24小时。这种情况在当年立法的时候就意识到，只留给了说，规定必须给劳工适当的休息时间，但是在前年立法的时候，强制了引入了必须连续休息达十一小时，有没有困难？多数的行业没有困难，少数的行业有困难，立法者又不愿意强制规定，因此呢留一个空白授权，让行政机关自行订定日数条款。这样的立法有等于没有，所以呢，我们这个修法不能再重蹈覆辙，必须的落实能够立即执行的立法。因此呢，行政院提出了一个版本，民进党也很负责的作为修改跟把关。我们要求要有中央主管机关跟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以及呢劳资双方的提出，才能因为工作性质特殊或是特殊工作的时间原因，才能够加给这样的值班间隔，还是以连续休息十一小时为主，以八小时为例外。这种情况之下，如果采用这个版本，在今年三月的时候，全国所有的行业都可以达到以十一小时为原则、八小时为例外，全部适用法令。但是如果现在用其他的版本呢，还是会跟两年前的立法一样，徒留一个连续休息一个小时的美名，却在现实上落实不到。我们要记得，这次的社会的期待是希望我们修出一个有弹性、可执行的劳基法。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也截止发言登记，接着请蒋万安委员。
三十二条之一，我的立法精神重点就是三个：原则上，劳工朋友加了班，一定要给付加班费；第二个，一定要例外的情形，一定要劳工同意，然后同意之后可以换补休，补休的时数一定要比照加班费率加成换补休时间；第三，如果在一定补休期限没有补休完，就要换回加班费。所以让劳工朋友实际付出了加班，付出了劳力，然后一定要拿到加班费。如果换了补休，劳工用老板用各种借口不让他休完，在年度终了就一定要换回加班费给劳工。我们看民进党的版本，他既然是一比一的方式，但是加班它跟正常工时不一样，所以也为什么我们给予加班的时候要加成的加班费，不管是一又三分之一又三分之二，或是休息日二又三分之一二又三分之二，就是因为你在正常工时工作完之后，当我要求你加班的时候，你身心非常疲惫，所以我愿意给你加成加班费。同样的，基于衡平原则，换补休息的时间，你当然要照这样的比例换。如果你一比一，对于劳工朋友是非常极度的不公平。今天就是因为劳动部那则函释，才会让劳工受到严重的伤害，因为给予老板们不给加班费的一个巧门跟借口，说可以换补休。今天民进党的版本竟然把它入法定死一比一，人家加班费就给你加成，这是跟正常工时的工作是不一样的。另外，民党的版本第二项，他竟然没有定一个补休期限，交由劳工跟老板协商，所以会造成什么结果？补休的期限可能是一年以后、两年以后、五年以后都有可能，因为劳工是弱势，你交给他们协商，然后你不给加班费，然后你说你换补休，三年以后才要换补休，没有休完才要换给加班费，这是何等不合理！加班原则上就一定要马上给付加班费，怎么可以拖延到三年、五年甚至十年？你放任劳资协商定这个期限，这是严重伤害劳工朋友。这就是刚刚民进党通过的三十二条之一。接下来谈到轮班制，轮班制间隔十一小时，这是一个底线，这是过劳的红线，不容退让。前年十二月，我们通过间隔十一小时，没有定实施日期，是要给你缓冲时间，不好，谢谢，谢谢蒋委员，谢谢。
好，杨委员，谢谢你。好，江委员，江委员，谢谢。好，江委员，谢谢，给你一倍的时间了哈，谢谢你。好，请王委员，谢谢哈、哦。不好意思，我给你很多时间，好不好？你下一轮再讲，好不好？好、哦，下一个题目你再讲。好，谢谢蒋委员。接着我们请李鸿钧委员。李鸿钧委员，李鸿钧委员不在，我们接着请曾明忠委员。好，谢谢主席。第三十四条是规定劳工工作采轮班制者，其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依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十一小时之休息时间，但雇主经工会同意，如事业单位无工会者，经劳资会议同意，得变更休息时间不少于连续八小时。也就是劳工工作草轮班制间隔时间由现行十一小时收短为八个小时。我要在这里跟各位先进报告，这样的修正会衍生几个非常严重的问题。第一个，这样的修正跟国际规范严重背离，严重不符国际的发展趋势。早在1924年的时候，国际劳工组织就指出轮班的工作间隔标准的时间是十个小时到十二个小时，因此这样的修正已经违反国际的规范。第二点，现在台湾的劳工的工时已经太长，轮班的时间又把它缩短，基本上会造成工作的时间太为集中。那依照劳动部的统计 ，OECD 国家的统计指出，105年我国劳工全年工时高达2034小时，在跟世界其他国家比较，高居第六名，仅次于新加坡的2366小时，墨西哥的2250个小时，哥斯达黎加的2212个小时。南韩的2069个小时，希腊的2032个小时，显示我国工时过长的问题非常的严重。缩短轮班的间隔，又会让工作的时间更为集中，会严重影响劳工的生命安全。另外问题是，我们现在劳工已经有面临过劳的问题。依照劳保局统计，100年到104年，我国共有163人被认定为过劳死，那有更多的人是被忽视，没有被认定为过劳死，也就是平均每11天就有一人过劳死亡。假设依照现行的修正草案，在缩短劳工的轮班间隔，日后过劳情形会更为严重，已经直接影响劳工的生命安全。另外，这一次的修法将直接影响
好，谢谢，谢谢曾委员。好，谢谢曾，谢谢曾明忠委员，谢谢你。接着请王玉明委员。主席，各位同仁，大家好。现在已经是一月十号，的凌晨。现在室外的温度大概只有十度，非常的寒冷。我希望此时此刻，蔡英文总统你还醒着，你还在收看国会频道，你还在倾听人民的心声。我们非常遗憾，蔡英文总统过去他所说过的话，他自己不仅没有实现，而且还变本加厉的在伤害劳工的权益。蔡英文总统，你要不要把你当时对于劳工的政见再翻出来看一看？夜深人静，你再思考一下。你现在的所作所为，你现在下令让民进党团限时审查，在一月十号，就在今天就要通过整个劳基法的修正案，是真的对劳工更好吗？是真的要保障劳工不要过劳吗？你要不要再仔细的思考？而面对现在在街头露宿的这些劳工们，你都没有一句任何同理的话、温暖的话要跟他们对话吗？我请蔡英文总统，你必须再想一想。劳基法刚刚有民进党的委员说得很好，说不分蓝绿。既然不分蓝绿，为什么这么关键重要的法案，你们一定要限时审查，非得在今天通过不可？过去你们如果是针对政治性的法案，有你们的政治立场，你要开快车，我尊重，那是你的政治立场。今天我们在审的是劳基法，如果如你们口中所说，无关乎蓝绿，要超越政党，只有劳工的利益，那绝对不是现在的审查方式。现在是凌晨，我请教在座每一个委员，你们的精神状态、你们的判断能力都跟白天的时候一模一样吗？对的，请站出来，请站出来，站到明天早上，证明你的体力、你的判断，你就上来发言，不会讲错一个字、一句话。在所有的委员看起来这么疲惫的状况底下，我们硬要往前推进，去审这样的劳基法。请问全国的民众，你信任这样子立法出来的品质吗？
谢谢王委员。好，王委员，谢谢你，好不好？时间到了，好，拜托，谢谢，谢谢。好，谢谢，王委员，好不好？谢谢，好，感谢了，时间到了，好，谢谢，谢谢。好，谢谢，好、哦，王委员，哦，王委员，谢谢你啦，吼、哦，时间到啊，好不好？好，你讲真久啊啦，吼、哦，谢谢，大家守一下规矩啦，好不好？哦、好。好，谢谢，谢谢。好，谢谢王委员。接下来我们就请林维洲委员，谢谢，感谢。昨天下午两点半开始，我们到会议室的三楼，朝野协商，协商到昨天晚上的十点多，快十一点。今天早上我们又继续协商，协商了一个半钟头，但是没有达到任何结论。协商的过程当中，我问我们劳动部长林部长一个问题，我说我们这一次在修改劳动基准法。有三个关键的条文，三条关键的条文，每一条都是对劳工非常不利的，都是以劳工的角度来看，都是改恶的，把加班时数集中可以在一个月从46小时提高到54小时，当然是加重劳工的负担。把这一个条文，我们现在在谈的这个条文，轮班制的间隔，原来11小时，把它降到变成8小时，让你的休息时间缩短。另外，我们把连续上班的天数从7休1改成到14休2，可以连续上班12天，对劳工来讲。也是延长了连续的上班天数，可以说这是三支箭，每一箭都射向劳工，都是改恶的。我问林部长说，你知不知道有的劳工是会被三支箭同时射中的，有没有这个可能？他也说有可能啊。当你是轮班制的工人，当你需要加班，被在一个月从46小时提高到54小时，可能的。当你的连续工作的天数，你又是轮班的工人，你又被要求加班增加时数，你连续要工作12天，也有可能。三支箭，本来这种所谓三支箭，都是为了经济成长所发出的。但是我们的三支箭，我们今天要修的劳动基准法的三支箭，是每一支都射向劳工的身上。说到这个所谓的朝野协商，
一点意义都没有。刚刚我们在争论的，就是说，当院会第一天开始送案的时候，好，谢谢林委员哈，谢谢，谢谢，谢谢哈，谢谢。来，接着请江启臣委员。主席，还有各位同仁，我们再次重申反对修二劳基法。但是我们更反对在睡觉中立法。我们看看现场有多少位同仁在睡觉，我们有多少委员现在是在睡梦中。我们在这边审查劳基法，这是多么讽刺的事情。我们让我们的选民来看我们的委员在睡觉中来立劳基法，这是多么讽刺的事情。这样的画面如果传到国际上能看吗？能看吗？中华民国立法院是大家在睡觉中来审查法案来立法，先不管有没有过劳，光睡觉中立法就是很荒谬的事情。那也难怪一例一修，上次通过之后还要再回来重新再修法，所以这种睡梦中立过的法，未来我们是不是还要再回来再来重新立法，还要再立第三次？各位都是人做，都是肉做的啦，也不是铁打的啊。所以34条间隔11个小时，要例外8小时。依照欧盟的相关规定，就是11个小时，没有例外。
而且每周最少有24小时不中断的休息。但是台湾的劳基法，连这一点最基本的我们都做不到，我们要开一个例外，给他8小时。如果各位立法者，你现在都在睡觉，你根本都撑不过12点，你凭什么把11小时例外成为8小时呢？这些，我任何一个都一样，就是因为我们是人，我们是人，所以需要适当的休息。这一条就是这么简单，是人需要适当的休息。欧盟的标准，国际的标准，11个小时，就是这么清楚。我想请教一下主席，啊，来，时间到了哈，谢谢江委员，谢谢。来，我们时间到了，好不好？江委员，好不好？可以问了啊，时间到了啦，好不好？时间到了哈，谢谢啦，好不好？谢谢，时间到了，我们大家守，我们守法了，好不好？守规矩，来，大家守法，守规矩，好来。谢谢江委员，你时间超时了，哦，谢谢，谢谢。好，接下来。下一位，我们请严宽恒委员。好好好好好好，来，大家请。好了，大家不要再。对了，那时间到了，好不好？我们下一位了，大家尊重一下啦。大家尊重啦。好了，尊重了，尊重。好来，我们按照议事规则在进行，现在一切程序合法。下一位，请。严宽恒委员，好不好？好，谢谢大家，我们也谢谢江委员，好，谢谢。来，严委员要不要发言？要来，好来，请严委员，好不好？好来，来，请严宽恒委员，严宽恒委员，严宽恒委员，好不好？好，来来来，大家来，严委员，啊，来来来，严委员，严委员来。谢谢，来，严委员要讲话了，大家尊重一下严委员的发言权。严委员，大家都就是不可以带麦克风进一场，大家都遵守规定，3分钟差一点点没有关系。对，大家讲不要超时了，好不好？不要超时，不要超时，好不好？来，来来来。好，来来来，尊重好不好？尊重。为什么要限时立法？严宽恒委员，要不要讲话？没有关系，你讲，我主席来，我来处理。那个麦克风没有问题的，来来来。好啦，不要这样子啦，不要再卖过灰啦，好不好？咱都大家叫聘叫行啊，拢不要照都大家都不啊，程序就在进行嘛。啊！你们一下子又要回这边，又回黑，大家我都已经最大容忍，让大家尽量可以讲了，陪大家一直在讲下去、开下去没有关系。社会很关心呐、啊，社会很关心。来，那个严宽恒委员，来，严宽恒委员，我才在讲，
我才能讲。老公，老铁吧。来，血汗立法院。啊。血汗立法院。老公，老铁。我们以后要多叫老公。已经工作多，已经多少小时算过了。哎呦，我们的同仁都不会违法，我们同仁不有，现在的同仁都不是劳基法的适用的同仁啊，没有过劳啦，没有过劳，不要随便讲话，那恶言相向那个很不好，随便喷抹黑别人，主席没有违法、啊，你证据，你说人家违法，你要拿出证据来啊，你说人家违法，你要拿出证据来啊。我没有说你怎么样，是你说人家违法啦。好，来，严委员，来。来，要不要继续讲？要不要讲？要不要讲？我尽量让大家可以发言哦。大家要不要讲？大家要不要讲啦？请严委员，你要不要发言？好，好不好？来来。好，希望大家能够尽量不要违法，尽量不要违法，都准时，好不好？好了，因为讲话了，拜托。时间不完，是你没问题，时间重来没问题。哎。好，那要不要继续讲话？来，要不要继续？来来来，请严委员。严委员，如果你不讲话，我要继续请下一个喽，哈，来，好不好？我们让程序可以进行。听不？好，严委员要不要讲话？来，请严宽恒委员发言。严宽恒委员发言。好，请严。好了，好。好，严宽恒委员开始讲话，大家请安静，尊重严宽恒委员。好，尊重严宽。会不会影响？好，各位委员哈，根据经济合作发展组织2015年的统计报告，台湾劳工全年总工时2134.8小时，是世界第三高，不只高于平均工作1766小时，甚至还比过劳大国韩国的2113小时还要高。从劳工总时来看，台湾劳工过劳的情况是比我们邻国更严重，韩国吼比韩国更严重。同时，本席认为不仅不应该修法放宽七休一的规定，现在执政党又要粗暴的修法，哦，实在是有愧于蔡总统的这种劳工政策。他认为，他说的劳工是他心中最软的一块，确实是很软的一块，摆明了就是要假劳工、假劳工告搞，哈，跪求跳河，哈，求鬼脸怪要说单调，哈。关于第34条轮班制休息时间的修订，本席认为一般企业的轮班如果是固定轮班的班制，大部分是两班制和三班制比较多。两班制每班工作12小时，工作2日休息2日是常态。至于采三班制的，按日工作8小时，采取轮班休假。行政院的提案说明承认了105年12月6日不顾程序正义强行通过，现在尚未生效的公布条文，对于不分产业类型轮班性质一致施行的规定，认为将会冲击到现有采行三班制方式轮班的产业，包括制造业、交通运输业、医疗保健服务业等，会造成排班的困难，所以在本条尚未生效之前，又再一次的强行修法。不过，行政院在
一月四号又法甲湾的宣布同意立法院修改行政院提案的内容，他不仅把立法工作当成儿戏，更是把立法院当成立法局。本席认为，就换班制的模式来看，如果采取换班日改成两班轮替，就可以解决轮班交替的困难。劳基法修正案的审查已经快要接近尾声了齁。好，可以了吗？谢谢齁。来，时间到了齁，我们大家不要超时了好不好，尽量快一点，让大家可以回去休息齁，不要超时。好，谢谢严委员。好，谢谢，谢谢严委员。接着请许玉仁委员。许玉仁委员，许玉仁委员不。好，许玉仁委员，再请许玉委员发言。有有有，哎。主席，各位委员，现在时间是12:47，我真的难以想象中华民国的立法院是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在立法。今天113个立法委员，后面4-5个都在睡觉，我们是边睡觉边立法的吗？我真的觉得非常的纳闷，什么样的国家的立法委员会一边睡觉一边来立所谓的非常重要的劳动基准法？后面的睡觉全部给我起来，后面的睡觉全部起来。你当这个国家纳税人的钱是白是假的吗？你搞什么东西啊？我发言，你闭嘴。我发言，你闭嘴。我们讲话，我们讲话，你可以不听。但我们讲话，你可以不听。但是，你们要对全民负责。如果说今天我们在这边36个小时，所谓不断电的立法。所谓我们36个小时不断电的立法，是用这样子的方式，执政党的委员都在睡觉，我们该怎么办？我只是对现在在这个议场里面，大家目前的心智状况，我感到非常大的质疑。我们到底知不知道我们在讲什么？第34条，所有的人11个小时的休息，现在我们要把它修短成8个小时。后面的议事人员在服务这个议场的所有的工作人员，甚至于在任何职场的工作人员，如果还有一点点的体力的话，我想应该真的去思考说，我们在这边做的决定。
好，时间到了，好不好？好、哦，时间到了，时间到，好不好？好了，徐委员，时间到了，好不好？时间到了哈、哦，我们就守规矩了，时间到了，时间到了啦，好不好？早一点让大家可以回去休息，时间到，我们大家都按照时间三分钟，大家都不要违规，好不好？好，来，徐委员，来，我们时间到了哈、哦，我们继续下一位哈、哦，时间到了，我们下一位请李彦秀委员来，李彦秀委员来，李委员来，我们谢谢徐委员哈、哦，谢谢徐委员，谢谢，来来，李委员请。来，李委员请。主席，各位同仁。劳基法的修法非常的重要，民进党上任之后一年修一次的劳基法，我们更希望透过好好的在野党理性的论述，有机会让在现场的每一位民进党的委员都可以清清楚楚的听得到劳团劳工的心声，还有每一个关键条文，我们认为行政院包括劳动部的版本到底发生哪些问题。前年我们劳基法一例一修的修法也是一样，在蔡英文总统，在你们心目中蔡英文女皇一声令下之后，立法院也是现实的修法完成。今年度又在赖清德答应产业界之后，又是一声令下。我们本来要民进党赶在去年年底前，又想要完成修法。我们到底在急什么？如果去年上一次前年修桌的一例一修是一个进步的法案，不支持可以不要支持民进党。那我们今年在修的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版本？请在现场当时用一秒三秒通过的民进党的委员们，强行通过委员们，你们可不可以回答我？今天这一条条文也是当时民进党全力支持最没有争议性的条文，为何今天十一个小时轮班制又要修法？这个关键条文，其实我要说的是，民进党政府包括赖清德院长自己就是一个最大的惯老板，要照服务员领三万块加薪，要消防员做不是他分内以外的工作，不给他应该有的配备，要他做功德。中华民国行政院院长就是一个最大的惯老板，我们如何去相信产业界不会去排花花班？我们如何相信交通部底下不会排花花班给我们台铁的员工，不会造成过劳的状况？包括我们自己卫福部的陈时中部长都不认为他有办法让我们现在的护理人员能够遵守我们未来十一小时的轮班制，这就是最大的问题。也为了我们自己政府，好，李委员哈、哦，时间到了，好，谢谢李委员哈、哦，好，主席处理啦，好，主席处理，好，主席处理，来，谢谢李委员哈、哦，李委员谢谢你，时间到了好不好？谢谢，好，感谢啦哈，好啦，谢谢。李委员，谢谢你啦齁。好，我们大家就早一点好不好？准时一点来，我们这样可以让大家早一点把每一个人的想要表达都可以讲完。
好，谢谢，感恩呐、啊、哈、哦，李彦秀，谢谢李委员，感谢你，好，谢谢谢谢，来我们，谢谢谢谢啦，时间到了好不好？大家守规矩哈，来，我们接着请张立善委员。谢谢，好，谢谢啦，哈、哦，好，李委员，谢谢你，哈、哦，好，谢谢李彦秀委员，时间已经到了，哈、哦，不要再超时了啦，好不好？哦，拜托，不要再超时了啦，好，接下来呢，我们就请张立善委员，谢谢，啊，已经很多句了啦，给你讲很多句了，来来来。好了，好，我处理，好不好？那个，陈代委员，谢谢，我处理了。好，谢谢，来来，接着，谢谢，谢谢，谢谢啊，来，接着请张立善委员。立法委员的职责是什么？我想今天非常清楚的，身为立法委员，一定要在立法院进行所谓的立法修法，甚至要严格监督审查，这是我们的职责，大家都非常非常的清楚。但是刚刚江启臣委员还有许玉仁委员，他非常清楚地点出，也就是在立法院这个民意最高机构是要做什么的，不是让你在这里睡觉的耶。竟然起床气这么大吗？叫在现场在这里讲话的委员下台，叫你睡觉的人起来是对的，叫人家在这里发言的人下台，现在是怎么了？已经无法无天了吗？那么野蛮，那么霸道了吗？那么集权了吗？今天这是一个非常严肃的法案，因为攸关到将近上千万的劳工朋友的健康，两个轮班间隔11个小时，可以下休到8小时。我要请问，到底是什么行业？到底是什么类别的行业，它可以不用充分的休息？各位，我们都知道，无论是运输业、交通业，还有保全人员，再加上医护人员，他们是需要充分休息，因为他们的上班都是3班轮制。如果今天没有办法充分休息，那他出错的比率是非常高的。尤其是医护人员，如果假设今天医院的人力不够，而要强制排班，原来你们把特例变常态，特例变原则，他就算违反规定也没有违法。那就是我们今天用政策开了所谓资方的后门，让他们方便排班。那在这样的旁班之下，我们严格要求的病户比能不能按照正常化？所以我希望各位要非常非常的慎重来修这个法，而不是为了
好。好，谢谢。好。好，张委员。好啦，张委员，我已经。好啦。好，张委员，这个陈赖委员素梅声明，对刚才之表决与民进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谢谢张委员，多谢啦，我好给予你分半钟啊啦哦，我都给你。好，好，下一位我们请徐委员淑华，好。谢谢院长啊，确实大家都没有休息，火气都比较大一点啊。我想针对这个第三十四条的发言呢，去年的年底，劳工也发起了反劳基法的修法大游行之前呢，我们看到行政院的发言人徐国勇跟劳动部的林美珠部长呢，也召开了记者会，特别说明轮班的间隔跟松绑七休一的规定啊。那尤其徐发言人特别说，他的说法呢，我们认为只是在混淆事实。他也辩解说，外界对于修法的版本有误解。他说，第三十四条只适用轮班制，而且是轮班制的衔接点。轮班制在劳动里呢，它本来就是很少数，法律又规定一个礼拜才能够轮换一次，所以这是例外中的例外。行政院绝对不会把这个例外变成原则，但是真的是这样吗？因为我们可以看到，从劳基法第三十四条第一项的前半段，确实是有劳工的工作采取轮班制，其工作班表呢每周更换一次。不过呢，因为后面有一个但书，就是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我们关心的是这个才是关键。只要劳工同意的话，他就会可能出现花花班表，而且是不用等到一周才更换一次。只要雇主他有需求，先要求轮班制，劳工预先可以签下工作班表多次变更的同意书，然后他就可以大排这个早晚轮调的花花班表。其中呢，中间他只需要休息八个小时的间隔，早班上完再上夜班，这个都是没有违法的哈。那本来应该要守护劳工的劳动部呢，现在已经成为制动部了。唯一能够保障劳工权益的劳基法，我们在这次并没有看到更加严谨的修法，我们的保障条文反而都是放宽的条文。我们要提醒蔡政府，这个将有可能让我们的劳方推到这个过劳死的可能性。轮班虽然是不少的产业它的需求，但是合理的休息时间才能够确保工作的品质跟劳工的一个健康。但是现在如果我们把轮班的制度从11个小时降为8个小时，这样的休息真的是不够的。休二的这个轮班间隔，我们把它缩成8个小时，不单只是间隔时间上的缩短，它在这个整个会导致排班的逆向。尤其呢，我们根据1982年一份医疗期刊的报道，逆向排班的比顺排班表呢更容易让人家感觉到疲累哈，所以我们这个呢会很容易造成司机会有更多的交通事故的发生，尤其医护人员将会产生更多的医疗疏失，所以我们的社会成本将会付出更大，也会拖垮国家的经济。尤其呢，在这次呢轮班的这个班表里头呢，又是集中在交通的运输业还有医疗业，这个都是跟我们民众切身相关的行业。我们可以看到，在上个月在台铁的这个张姓的车长又本身
我们的四大点的恩惠。徐大爷也他特别提到说，支持立法院的这个修正劳基法第三十四条的修补的文字呢，终结到在劳动部准许的特殊情况之下，适当才能够将轮班发给多久的八小时。好。谢谢。好，谢谢苏华委员，谢谢啊。你看，我都给你一分半钟了。好，下一位，请黄委员招顺。我刚才一直在议场后面看大家。看你们在这边吵架，我都在议场后面。真的吗？院长好哈。刚才院长没有看到我们立法院里面演了一出起床气，我第一次看到，所以看到这个起床气之后，我们就知道轮班休息间隔从十一个小时减到八小时，那是绝对不可以的。我们立法院立法委员在立法院审法案都可以睡觉，那么如果医护人员在医院，他们可以睡觉吗？如果我们的驾驶在开台铁或者司机，他们可以睡觉吗？我想大家都非常的清楚，那是非常危险的。所以轮班间隔休息时间如果从十一小时改为八小时，大家的脾气都不好，而且整个的安全是会有问题的。我们来算一算，劳工每天上班八小时，再加班四个小时，如果住的比较远，还要加上通勤两个小时半，回家休息的时间就是不足八小时。赖清德院长说，多数的劳工选择工作不太会离家太远，但是实际是这样吗？我们看看我们的立法委员，我记得苏振清委员几乎每天早上跟我搭同一班高铁，所以我们真的会离家很近吗？我想这是不可能的一件事。新版本的劳基法虽然多了工会跟劳资可以有什么协商，但是全台湾企业产业工会的组织力只有 7.3%，这样的机制可靠吗？如果没有工会，就是资方的场子，劳资协商就是虚晃一招。所以换句话讲，就是松绑，松绑就是倒退，就是开后门。各位亲爱的立法委员，我们自己在这里可以说我们可以忍受过劳，我们也可以忍受起床气，也可以忍受大家一起在这里表示我们的意见。所以这个条文在审的过程当中，大家再回溯一下，当北医的护理师可以过劳而死的时候，那个时候北医说排班还是正常的，但是合理吗？但是那么年轻的生命就走了。我们再看一下台铁37岁的驾驶，当时那个整个的排班拿出来的时候，连我们的劳动部长他都说，虽然是合法，但是这边也是有找的，就他们说的法律是什么吗？所以今天我们必须要在这里开会资方，开一个这么大的一个后门吗？各位亲爱的立法委员，请大家醒过来。给他们一些机会，给劳工朋友，希望他们在寒风当中，我们看外面的劳工，你
我看到我刚才走出我们这个门外面的时候，我看到两个灯打开了，我们的警卫就在那旁边工作，站着。外面的温度是10度，但是我们看到外面是10度，而且还下着雨。我们摸摸我们自己的良心，我们摸摸我们这几年来，我们是不是要在这个时间，大家喝醉的状况下，让我们的老姐倒扣，让我们老姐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让我们的劳工朋友在那里唾弃。好，他跟我总统讲，谢谢啊。劳工朋友是他心里面最软的一块，所以我们就用晚上大家喝醉的时间吃他们的豆腐。把他们的权利剥夺吗？好。我们要这样子做吗？我们可以再想一想，或许在几十年以后，我们不在这位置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状况？我们希望我们今天大家都能够拿出良心来，不管是护理人员，不管是运输人员，或者是保洁人员，或者是其他各行各业当中。好，谢谢昭顺委员，谢谢啊。已经。谢谢，谢谢昭顺委员，谢谢啊，多谢你，多谢你哈。那。有啦，我有看啦，我看两边坐侪拢躺椅，两边都有啊。来，啊，我们请柯委员致恩。现在大家都不准睡觉，我在上面看了啊。我没有睡觉，我从下午到早上。好，来，致恩来。各位早安，现在是清晨了。院长，目前为止好像只有看到你才有微笑啊，其他人大家都很怕擦枪走火。我觉得我要纠正一下许玉仁委员啊，他说大家不准睡觉，是这个时候睡觉是天经地义的事，各位不是吗？现在大家就应该在自己的床上睡觉。但是我还是必须要说，真的不能怪罪国民党。身为一个立法委员的权责，对于每一条法案，我们都要尽量的一个论述。我们今天只要问，我们可以尽量的论述当中，我们为什么一定要赶在明天之前把这个法案流出去，这才是一个最不合理的一个地方。所以今天你若要怪，就要怪说为什么有人下令明天晚上之前一定要三读通过。对不起，今天晚上之前要通过，我觉得这才是一个最不合理的一个地方。过去我在当老师的时候呢，学生想睡觉，我都会告诉他，你就在我面前先睡个5分钟、10分钟，我宁可你有清醒的脑袋，可以听到我在讲什么。同样的，因为我很清楚，一个人的注意力只有20分钟，超过了20分钟之后呢，其实你需要做一些的动作，然后呢，让你的脑袋更清楚来接受新的讯息。而我们今天待在这个地方有多久了？各位，我们都想好好的审这一步的法。我们都要好好来做这些论述，不要说我们讲的是废话，即使是废话也是经过我们用非常多的精力所编织出来，所做很多研究出来的，这是我们的一个权责。所以呢，我想今天我们真的是最主要的理由，就是我们真的不应该在这个头脑不清的时候来审这一步的劳基法，我们应该让大家有充分的休息时间，大家来再来看看这个法怎么可以把它修得更好。所以呢，我们回归到第34条来看一下，在上一次的一例一休修法之前，劳基法只是规定我们的轮班间隔必须要让劳工有充分的休息，然后在一例一休之后呢，我们才规定整个的间隔必须有11个小时。如果蔡总统认为上一次一例一休是进步的立法，那么明文规定轮班休息的间隔时间必须是11个小时，那这就符合蔡总统所谓的进步的一个定义。问题是当时授权行政院公布施行的日期到现在都没有公布，你马上就急着要例外的放宽到8小时，这是一个走回头路。就算行政院受到质疑提出的修正动议，各位，我们把修正动议看得非常的清楚，
表示因为工作特性或是特殊的原因，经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商请中央主管机关公告者，实休息时间不得少于8小时。但是我们要问，到底包括哪些的范围？行政院这一两天就有办法调查的清楚吗？而立法院可以空白授权，目前为止我们不了解之前，我们就可以放行吗？一般来说，谢谢柯委员。好，谢谢。可以的啦，因为我已经多给你2分钟了啊、哦。谢谢柯委员，下一位请孔委员文吉，谢谢。院长，各位委员。大家早安。刚才看到我们超越两党的同仁啊，为了这个睡觉的问题呢，吵了一个大架哈。我觉得要审查这么样一个重要的法案《劳动基准法》，一定要心平气和，要脑筋清醒啊，不能在这种精疲力竭、睡眠惺忪的状态呢来审查这样的一个法案。所以我在这里啊，本席是建议啊。第34条表决完了之后啊，建请院长啊，是不是能够让大家早点回去休息，反正明天还有一天啊，我们再来好好的审查劳动基准法。那第二个是院长不在的时候啊，我们曾经针对第32条啊起过一个很大的争辩，居然发现民进党是使用诈术呢
来欺骗国民党，欺骗劳工，欺骗全国的人民。民进党不但是一个行使诈术的政党，我们刚才这边喊就是一个诈骗集团，这个是国会支持民主蒙羞啊。目的呢，他只是要卡住啊我们在野党的所提的这个修正案。这是为什么呢？我觉得这个部分呢也没有好好的解释清楚。那最后呢达成一个说啊让我们的案子也能够接受来表决。我觉得作为一个执政党啊不应该要这样当家闹事。作为一个国会的多数党也不能用这种小人的伎俩啊来欺负我们在野党。这个是一个民主的悲哀啊。我想说我们这次审查这个条文最讽刺的是我们是在过劳的状态呢来审查这个劳基法。今天不是只有我们立法委员同仁，包括警察、记者、议事人员都是在过劳的状态。这个是审查劳动基准法一个最大的讽刺。我想说这个条文啊，我们国民党是坚持轮班间隔11小时绝对不能改为8小时，这个底线啊是我们的坚持啊，这个是绝对不能退让的。因为这个条文对我们的护理人员啊是可以说是非常的重要。因为对于护理人员这个条文啊可以保障医护的权益啊，避免医护过劳。我们国内的研究37.7%护理人员呢他的更换班别休息时间它是不足的。国外的研究对于轮班别呢建议休息时间最少也要达到12。谢谢孔委员，你看你在讲话我都没有打断你啊。好，下一位请陈委员学胜。主席，本位同仁大家好，我还是喜欢院长现在的笑容哦，不管他是真的没有睡还是偶尔有偷睡一下，不过能够避开那么繁杂的空间，避开这工作职场休息一下，人就是需要补电的。那么就像经济学上面讲的，这个经济效益，这个边际效益，你现在是最好的时候，在6-7个小时之后，院长你的眼皮也会下垂，你的心情也会沉落。每一个人都是一样，人都不是超人，所以为什么我们对这一个轮班，对于11小时我们会非常的坚持，因为这叫劳动基准法，是保障劳工最基础的一个法律的地标而已。我们当然相信有很多好老板，但是这个法令是为了要保障劳工基本权益，防范坏老板。有没有坏老板？我举两个案例给大家做参考。我们这次谈的11个小时里面最常提到的保全运输护理人员，在台中就有人跟我检举，挂着保全公司的名义，但实际上却把它转包给物业管理公司，让保全人员超时工作，但是没有得到任何的福利保障，甚至还扣他二代健保。如果你打瞌睡，一次还罚1000块钱。这是现在挂着保全，但是从事物业管理工作人的现况。如果你现在连这个11个小时都不能保障，万一变成8小时怎么办？第二个，有一个人跟我陈情，他去打工，在餐厅里面工作，
为了劳资纠纷里面的加班费10000块钱，结果老板把他开除掉了，开除掉他去申请调解，劳工局两次请资方来调解，资方都不来，劳工局的回复是什么吗？说请你去法院告，一个人已经失业的人为了10000块加班费去法院告的结果是，法院跟他讲你要提供资方所有点点点点点所有的资料，我才能够起这个案子。这是目前真实的劳工状况。如果目前的劳资的调解是如此的恶劣，你怎么相信资方单纯的慈悲善良足以保障劳工的基本权益？所以为什么国民党坚持不可以让步？因为这不仅是劳工基本权益，我们提到的保全，谈到的运输，提到的护理人员，他不只是他们自己个人的工作上面的过劳情况我们要忧虑他的健康之外，他们的工作职场的情境会影响到其他人的安危。从蝶恋花一路开过来的所有的案例都是代表了，如果这一个关不能守好，害到的可能是很多你我或我们不认识的其他的无辜人。到时候放宽到8小时，各位在座民进党同仁，你愿意承担这个历史责任吗？如果愿意，我支持你。最后我再回答一次，也请教各位告诉我一个问题，到底是哪个劳团拜托你们改成11个小时可以放宽至8小时？请回答，哪一个劳团拜托你们11小时加成8小时？如果没有，还是那句话，你们太偏袒。谢谢陈委员，谢谢您。啊，下一位请徐委员志龙。谢谢主席，主席，各位同事，大家好。我也不知道说早安还是说晚安了。在看那个协商的这个过程，部长，劳动部长，他在中央各主管机关在盘点哪一个行业，必须轮班间隔8小时，好像到现在他也好像不太知道，我们当然也不知道。听说是有一些国营事业，部分的国营事业有需要这样子。志龙在这边就讲一个，大概是2年前的事情，我接受了台铁工会的陈情，要补足他人力不足的事情。那时候我不在交通委员会，我一直也没在交通委员会待过，我怕我不够力，我还拜托陈雪生委员共同来主持。那时候有全西部，有台铁公司、台铁工会。那时候全西部也说他要核定他的名额，把它增加。到现在台铁公司也还是人力不足。前一段时间也有列车长过劳死。甚至我要讲，人力不足不单是过劳死的问题，因为他的人力不足，他养成的时间变得很短。你可能去开火车的，他技术上可能可以，但是他经验上可能不足。他如果碰到紧急应变的时候，怕他的应变能力不足，所以我要特别讲这一点。所以说，我们坚持说11小时，当然我们坚持的是没有用的，不会过的。到时候台铁公司如果也要再间隔8小时的话，拜托就要跟他定一个2年还是几年。他的能力就要补足来，不然什么时候也补不足了哈。因为从早上到现在，除了中午好像吃饭的时候休息30分钟，晚餐好像也没有休息。刚才是因为那个表决的案子吵了一下，好像有休息20分钟。到现在大家脾气不好是正常的，现在讲话如果语无伦次也是正常的，但是我尽量避免语无伦次，怕说错话，我念一下。106年11月22号，我们劳动基准法修法公听会的会议记录里面，第7页有中华民国护理师护士工会曾修仪秘书长的发言，有关这个第34条，他是这样说的：国内针对北部某医学中心的排班现状调查中显示，有37.7%护理人员认为更换班别之休息时间是不够的，
而国外的研究建议，轮班班别应该休息。好，谢谢徐委员，谢谢你啊，谢谢。下一位，请罗委员明裁。好，来请。主席，朱院长，在座各位同仁，大家早安，大家好。现在的时间是凌晨1:33，看到院长和蔼、可爱、温柔的笑容，我们觉得好羡慕哦，真的好羡慕哦。这几天来啊，从3天前，大概现场我们国民党的委员啊，为了站在劳工的立场啊，全力打拼啊，已经有人啊，大概2天3天都没有睡觉了。在立法院这个地方，在凌晨开会，立法院变成是血汗立法院。我们国家台湾存在着很多很多的血汗工厂，有时候到这个医护人员医院，看到很多的护士啊，现在那个急诊室人满为患，有很多都是过劳去那个地方。台湾现在真的很可怜，一个 PM2.5 就造成很多肺癌人数不断的增加，再加上工作职场环境的恶化，二老板还有连现在的政府建设没方向，经济没方向，在所有大环境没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带领之下，大家不断在一个小圈子里不断的一个绕绕绕，就好像关在一个老鼠笼里面不断的绕绕绕绕，这是绕不出方向的啊。真正要解决台湾的问题，是应该要把大环境做好，两岸关系要搞好，台湾怎么样走出去，让所有的劳工基本薪资可以不断的向韩国、向香港、向新加坡来看齐。结果正事不办，天天搞这种小动作，连修法都要作弊。哎呀，有时候看到我们这个情况啊，我真的是啊，心里在淌血。过去我们台湾努力打拼的经济奇迹，大概永不复返了。不断的，只是不断的消耗。看到这些医师人员，都快已经疲惫的眼神啊，都已经快受不了了。我记得有一年，有人受不了，还倒下去啊。所以，对于这个轮班间隔11小时要降到8小时啊。太多过劳死的情况出现了。如果今天因为某个人的意志一定要让他通过，
拜托各位现在做后人，以后过劳老死的情况出现，请这些人、这些家属要永远记住，今天他诞生的这一天，历史会记住这一天，功德的轮回啊，现世报也会发生在现场所有委员的身上，所以真的。好。我看你好，谢谢啊，罗委员。这个，这个人数一定，这个人数一定超过法定人数了，我们不必再。好，这个下一位。我们让徐委员曾蔚来发言，谢谢明彩委员，谢谢您啊，得下令啊，徐委员，来请。主席，各位同仁，大家早安。蔡总统在竞选前的劳工政策六大保证、六大保障，薪资要增加，工时要减少，保障非典型劳工，支持青年中高龄就业，照顾遭受职灾劳工，鼓励组工会。到现在，这六大保障好像完全都没有做到，甚至我们的劳基法不断的、不断的减损我们劳工的权益。以我们34条来说，连续休息11小时要改回经劳资会议改8小时，这就是原来为了保障我们劳工的劳基法的权益，现在倾向了资方。减损了劳工的权益。在这里，本席让我们所有的同仁听一段，哦，大家应该会比较清醒一点。第一名自立自强新总统，出访即将告一段落，在专机上，蔡总统特别来关心随行记者团，要大家别太辛苦。所以我们真的需要一休啊。那你不会跟我说，你跟你老板说嘛。台湾就是这样，这个劳方哦，都不是去跟资方说，就是来跟政府抗议。这个政府啊，这个风清变世俗就变成这样，你们要自立自强啊。让劳工自立自强，蔡总统语毕，全场记者鸦雀无声，气氛尴尬。可是瑞凡劳方去跟资方说和天劳方就变失业劳方，惹不是走路就是走投无路，老板会听我的话就不是老板了啊！我讲得过老板，我还找政府干嘛？2300万选一个公亲，我还不如20000块拿去相亲。我的老天鹅啊，还要我自立自强？你那时候不是说年轻人不要怕跟政府机关打交道？有时候声音大，别人才听得清楚。我相信未来的政府也会有这样的雅量。如果第一次听不见，你可以大声一点；第二次再听不见，你可以更大声一点；第三次再不回应你的时候，你可以拍桌子。现在怎么变？那你不会跟我说，你跟你老板说嘛。怎么了？你来了，说到的心我懂了。这就是我们的心。自立自强的我们的蔡总统，选前骗，选后也是骗。到现在，劳工团体自立自强在外面已经守了3天到5天了，有的人甚至都没有休息，都没有睡觉。但是，我们的第一个连体健康检查，你说你是，我们要自立自强，在这里，台北台湾。AB 班、护士的排班、大夜班、小夜班，这些都是大家都知道的花花班。好不容易去年通
谢谢徐委员，徐委员，我尊重，我提供时间给委员发言啊，我们。委员，我已经提供特别长的时间让你能够讲话，谢谢您。谢谢啊、哦，下一位我们请郑委员天才，谢谢您。院长、各位委员同仁，还有很辛苦的我们的媒体，还有议事人员。劳基法第三十条规定，劳工正常工作时间每日不得超过八小时，每周不得超过四十小时，这是劳工的工作正常的工作的时间。依105年原住民族就业状况调查的报告，原住民就业者每周工作时数。每周超过四十小时以上者，高达86.07%。其中啊，每周超过50小时的，啊，50小时以上的，就有11.01%。超过60小时以上的，高达9.42%。也就是说。超过50小时以及60小时以上的原住民的劳工啊，合计高达20.43%。因此啊，原住民劳工啊有这么高的这样一个比例，有高达86.07%的工作时间呢、啊，是超过正常的工作时间，而且这么高的比例里面呢、啊。有55.77%的原住民劳工并没有意愿要增加这个工时，是因为雇主的要求被迫增加工时，而现在民进党的政府又要修改这个，不仅要修改延长工时为54小时，又要修第34条，
将劳工的工作采轮班制的，将劳工将轮班的间隔休息时间11小时修改为8小时，这样的一个修改，从刚才的比例就可以看得到，原住民劳工受害的比例将是更多更多，而且原住民的从事护理人员以及运输驾驶的比例非常非常的高，因此我们坚决反对修法延长工时，以及轮班间隔休息时间11小时改为8小时这样的一个修正，因为这样的一个修正呢，是让原住民的劳工受害的比例非常非常的高。谢谢郑委员，谢谢您。下一位，请廖委员郭栋。啊，院长，各位同仁，好像不习惯这么安静哈。我们比较喜欢热热闹闹的来把大家吵醒，因为我刚听了一首歌叫《半梦半醒之间》呢，要不要再叫一下？有的人在后面真的是好好的睡了一个觉，我觉得非常不公平，尤其是院长来了以后啊。大家特别安静，原来都睡着了。我们今天谈的啊，这个时候谈的是第34条啊，第34条，这个也是我们行政院的版本呢、最令人担心的地方。担心在哪里呢？就是轮班制要从11个小时啊变成8个小时，这个是非常令人担心的地方。行政院版荣获啊，每个条文都不错，就是这一条不行。各位知道轮班制啊，尤其是在医疗、在交通这两个大项啊，是一个最多。我自己曾经有那样的一个经验，一个轮班的时候呢，第一个，你光是换班呢、就要花很长的时间，然后你要回家又要花很长的时间，所以如果变成8个小时啊，根本不足以足够让他休息，会直接影响到他的健康。另外呢，他们尤其是医护人员跟负责交通的一些工作呢，他又会影响到更多的民众，可能是搭乘车辆的，或者是正要在医院就医这样的一个状况呢，如果这个工作人员没有足够的休息呀、是非常令人担心的。所以我们非常的反对11个小时变成8个小时。想到这个11变8的人呢、我认为他是一个天才，是不负责任的一个天才啊！明明知道你8个小时不足以让一个人有充分的休息，不晓得是哪一个天才啊，不是郑天才了哈，可能是民进党的某一个天才分子做了这样的一个决定。我希望民进党的委员、能够看清这一点。谢谢廖委员。下一位，请马委员文君。
院长，还有各位同仁，大家早安。现行第三十四条第二项的规定，依前项更换班次的时，更换班次的时候，至少应该有连续十一小时的休息时间。其实现在真的觉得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因为我们从之前的几天不算，从昨天凌晨五点多起床，从埔里赶到这里，一直到现在都没有办法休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们要用这么过劳的状况来审保障劳工不要过劳的这样的法案。刚刚有委员提到了，不过就这一次要修正的这个内容，我们认为还是有很多很多的疑虑，包括我们后面的议事人员，虽然刚刚副院长说议事人员不算劳工，不过他们也硬撑在那里，议事人员还有后面有一些非议事人员，我想他们就是劳工的身份了。目前他们从早上做到现在，有哪一个敢说我超时了，我要回家或者我要休息？议事人员是这样，我相信一般的劳工也一样，当被雇主有不合理要求的时候，哪一个有勇气说不？大家都要默默的去承受，而且这种现象也不会是只有一次，也不会只有一天。一个国家的劳动基准法连让劳工睡足八个小时的保障都没有，还要奢求什么劳工权益？第三十四条主要规范轮班员工的工作时间间隔必须十一个小时，现在要把它缩短成八个小时。我们想要请教行政院，到底是资方的行政院还是全民的行政院？有哪一个劳工会同意上班的间隔时间越缩越短？大家在讲，其实现在尤其包括我们赖院长之前好像在邀请一些委员参叙的时候，听说林淑芬委员曾经两度对轮班间隔休息时间从十一小时缩为八小时很有意见。不过赖院长有反驳说，多数的劳工选择工作不会离家太远，要林淑芬回归实际面。我们试想，不要讲我们从外地大家坐车来到立法院开会，光是在我们台北周边的一些劳工，现在的房价那么谢谢马委员。下一位请卢委员秀燕。卢委员秀燕。好来。慢慢来没有关系哈。主席，各位同仁，我有三分钟的时间，我只要问一个问题：到底是谁在耍威风，要求民进党的院长、副院长、所有的立法委员必须限时半夜挑灯夜战，完成劳基法？
我们临时会到31号，我们不能够白天好好的审查吗？所以我要问院长，院长，我们现在可以休息吗？不是散会，咱即摆会使休困无？明仔起9点再过来。我们可以不要，我们现在立法院我们可以不要11个小时，我们8小时就好。现在可能也不到8小时，7小时就好。我们可不可以放过记者？我们可不可以放过议事人员？我们可以放过我们非议事人员立法院的劳工？我们可不可以放过警察同仁？也放过执政党的委员？我们在野党给你们修理没关系，但是连你们自己的执政党委员不敢置一词，没有人敢反抗，大家在后面倒的倒，睡的睡，生手机啊，生手机啊，看电影的看电影，发赖的发赖，成何体统？为什么你们的高层要把你们自己的委员搞成如此难堪？我还有1分钟，我可以问一下，我们现在可以休息吗？可以明天早上再来吗？院长，能不能给我们一个理由，我们为什么一定要现在审？差7点前顾、6点前顾，敢袂使？咱敢袂使这么话休困，明仔去9点才来，准时来。是安怎一定这么爱给咱糟蹋？糟蹋咱的议事人员，糟蹋咱的记者，糟蹋咱的劳工人员，糟蹋咱的警察。连你自己的院长，连你自己的副院长，连你自己的立法委员都给糟蹋，这歹看到。说奢言我们为劳工争取权益，你们自己当家的都是惯老板、恶老板，按你修理你的立法委员都讲。所以最后1秒钟，我们可以休息吗？好，谢谢卢委员。下一位，我们请林委员德福。这个我们在院会没有会议讯问的了啊，来请，请林委员来请。请。主席，也是苏院长，还有各位委员同仁，大家早。我想，其实刚刚卢委员啊，要问的这一句话，我本来就想问。我要请教苏院长，从民进党完全执政以后，到现在为止，我们可以看出来，立法院只要在休会期间，今年的暑假、去年的暑假，连续开3次的临时会。那这一次是到12月底休会以后，元月5号又开始开，开到1月31号，2月1号又要报到。那现在立法院所有的同仁是在过劳的状态之下来修劳基法，是在过劳的状态之下再修劳基法。我要请教苏院长，我们现在的立法院是不是血汗立法院？我要请教苏院长，我们现在的立法院是不是血汗立法院？而且最讽刺的就是说，我们大家在过劳的状态之下再修劳基法。刚刚很多委员同仁因为到了休息的时间没有办法休息，所以说他们就躺在后面的椅子上面，结果因为在前面争吵以后，大家就站起来。那我请教
苏院长，你给大家一个答案，因为立法院是你主席讲的算，尤其在临时会期间，主席讲东就讲东，讲西就讲西。那明天我相信时间晚上可以到12点，就是早上9点开始开会，还是有15个钟头。我请教苏院长，你给个答案。阿哥，你要在高架上按机闪一跳，阿哥找我家接。你给大家一个答案，现在就答案，你现在就答案。好，这个报告院会啊，我们院会没有会议讯问啊，这个跟在委员会不一样。不过如果大家啊总召问我，这个是院会的决定。院会决定现在民进党是多数主政。院会，你要不要我给我答，让我答复？好，院会决定说这一案要开到结束再休息，不是我个人的决定。我个人没有像总召讲的这么大，如果有这么大，我说3分钟到，请大家不要讲话，你们还是继续讲啊。所以没有想象中那么大，你们也不一定，你们不，因为这是院会的决议，我只是一个主席，我主持院会的决议，院会可以重新提案啊，你们我就征求大会的意见嘛，院会的意见。但是到现在也没有人提案说我们开会是不是要到几点啊？所以啊，我们现在我们德务兄，谢谢您，您的意思我知道，但是院会的决议。院会的决定是把这个案啊、要啊、审完再休息，不是我做的决定，啊，这个是院会的决定啊。如果主席能够来裁定的话，那我请大家遵守时间，3分钟，大家就讲完就结束。那你们都不听我的啊，啊。下一位请黄委员委责。下一位请黄委员委责。谢谢德务兄，谢谢您啊，这是真的是院会的决定，不是我个人能够决定啊。这大家拢伫咧翻译结果啊，拢知影这啦啊。其实啊，我当时在当立委在野的时候，也是一开就开到隔天都一样。我第二届、第三届，大概每一个会期都一样啊。来，我们请黄委员委责，啊，哦，不讲话，好，不发言，请陈委员素月，啊，不发言，请何委员新存，好，不发言，请王委员惠美，来，请。这个非常讽刺哦，我们在这边审劳基法，可是我们却做了最坏的一个示范哦。我要想说，如果说我们刚好有个同仁突然发生了身体的状况，那这个账也不知道要算到谁的身上去哦。好，来，民进党的虚情假意在今天晚上展露无遗。昨天表面上是要跟在野党沟通，今天原形毕露，耍小手段，玩弄了议事，这就是为了要实行贯彻上级的意志。对于执政党如此的作为，除了给予谴责，更深深的感到可悲。现在要谈的是第34条，是本次的修法的重中之重，更是攸关900万劳工的生命。在我们等等要修正34条之前，本席请大家回想一下，当时在委员会召开公听会的时候，由民进党所推荐的劳基法资方代表小英后援会荣誉总会长萧明能说的话：“台湾哪里有劳工过劳死呢？有也是本身就有病的。”
这句话当时吓坏了所有的人，不单是数百万劳工听在耳中不以为然，可能连公务人员都会目瞪口呆。在现实生活中，过劳跟低薪早就是全民的共识，不分蓝白领跟阶级。有医生过劳倒下，职业驾驶死在方向盘上，警消及公务人员年年有人因公死亡或自尽。根据劳保局的统计，2011到2015年间，国内过劳案件总共有398件，其中高达163人是死亡，相当于每十一天就有一个人过劳而死。而专业医师也强调，长期压力恐会造成我们自律神经失调，影响各器官正常功能而猝死，建议定期检查三高、心情指数以及自律神经的功能。种种科学专业的佐证都告诉我们会有过劳死，难道蔡政府还要继续无感吗？本席认为每个人的身体承受程度是不一样的，包括劳工本身乃至于老板都不知道到底怎么样的工作强度会导致过劳死，所以才需要法律来保障。根据多数人的一个情况制定的一个门槛，如果法律制定的门槛越低，试问过劳死的案件会越来越多还是会越来越少呢？我们回到34条，根据行政院的修法版本，将日夜轮班间隔由11小时砍到8小时就是问题。本席想要问问民进党的委员，你的选区里面有多少人在甲地工作的民众其实是住在附近的县市呢？如果是都会区，交通方便，大众运输充足，那这个县市也就罢了。多少乡村地区因为没有便利的大众运输，让劳工增加了更多的通勤时间呢？如果依照现有的劳基法规定，本来的11小时扣掉通勤时间还可以睡8个小时，现在为了民进党错误的政策修改为8小时后，严重压缩到休息时间，甚至根本无法休息。本席要问问蔡总统，问问民进党的党委员，长期这样的缺乏休息的高压生活，正常人？从这次的修法，我们看到的是，民进党一再修正劳基法，放宽牺牲劳工的工作权利，结果是什么？结果就是让万老还有其次，更牺牲劳工的健康。请问在座的民进党委员，这就是民进党对劳工的承诺吗？这就是民进党对九百万劳工的一个态度吗？一个国家的进步来自于人民勤奋的工作。人民勤奋的工作来自于有健康的身心。如果一个政府他没办法给人民健康的劳动环境，这就是可耻。而如果一个政府带头的劳工没有健康的劳动环境，那就是无耻。本席要提醒民进党所有委员，你们代表的是民意，是人民，请你们站在劳工立场，好好想一想，这样的改革对得起长期支持你们的劳工朋友吗？民进党委员们。谢谢王委员，谢谢您。下一位，请林委员淑芬。这样子有声音吗 ？OK， 院长，各位委员呢、大家晚安。依据欧盟的工时指令，它明定了轮班制，要更换班次的时候，至少要连续11个小时的休息时间。以运输业为例，就算有例外的条款，都要讲得清清楚楚，而且要有配套。所以呢，轮班间隔连续11小时的必要性是经过整个流行病学上去证实的。依据国内职业医学专家撰写的劳基法修法劳工健康风险评估的报告，他整理了国内外所有的文献，指出快速轮班除了冲击劳工与工作和家庭之外，睡眠不足6个小时的劳工分别会有3.3倍罹患冠心病和急性心肌梗塞的风险，甚至工作中警觉度会下降，下降的幅度明显的大。劳工不是机器人，就算是生产机器，连机器都要休息，都要停机，也就是说，也要有渐进的程序去开关机，而不是像
开一个电灯一样，马上 turn on， 一会儿就 turn off， 就完成了启动的程序。以台湾许许多多的160,000的护理人员轮班里面，你知道有多少是靠吃着安眠药来睡觉的吗？所以连续半个小时的休息时间，扣除通勤惯习、家庭上的这个秩序的维护，能有多少完整的睡眠？又如何能够有完整的休息呢？这不仅是轮班工作者本身的健康危害的问题，特别是这个医护人员哦，以及交通运输业，特别是涉及医疗照顾和交通安全，它影响的是所有社会上所有的人的安全。现在民进党在修正动议的版本里面，现在要开放工作特性属于交换班的时候，就是更换班次的时候，就可以例外调降为这个8小时。有没有想到160,000的这些护理人员很多都是在快速轮班的状态，就是一个礼拜换班不是一次，可能是两次，可能是三次，在法律上合法的换班还可以允许到4次5次。每周换班这么高密度的快速轮班里面，本来这些护理人员是要期待新的法终于要赶快公布施行，让11个小时的这个轮班间隔来保护他们。没想到这样的再修正动议里面，有可能会将护理人员再度推入过劳的深渊当中。所以我们要告诉大家，虽然是原则11个小时，例外8小时，但是只要开放交换班可就可以调降的话，那这一些人，这些快速轮班的，对他们来讲就是万劫不复的地狱，请大家深思。好，谢谢林委员。下一位，请黄委员国书。啊，不花园。下一位，请吴委员秉瑞。啊，不花园。下一位，请吴委员志扬。大家有没有觉得我们苏院长现在笑容可掬的样子？那是因为他刚刚有休息。我看大家都是苦瓜脸啊，真的是过劳的立委，现在在修劳基法，真的非常讽刺。我这边要特别讲了哈，这个第34条，我认为原来的条文啊，并没有什么问题。有问题的是，他明明定了一个实施日期，要由行政院定之，那行政院就依法把它定出来就好了嘛。那不但不定，还把原来11个小时的休息时间，让它有机会缩短为8小时。这个不是倒退是什么？我特别要讲到34条，原来这个值班轮班的时候应该有连续11小时的休息，这个是什么时候定定的呢？这个是在前年12月6号，这是民进党已经执政的时候，在民进党多数的状况下，立法院通过的条文。而且现在行政院是谁在做呢？行政院也是民进党的行政院。那为什么民进党占多数的立法院通过的条文，授权给行政院来订定的日期，也是民进党行政院，为什么就不依法来执行？连日出都还没有就把它捏掉了。所以这个就证明民进党对劳工很多修法都是虚情假意，跳片到了就忘记了。11个小时，刚刚很多同仁都讲，那个是国际的标准，是至少要11个小时，没有说不可以更高。因为11个小时，你看我们睡觉要睡6-7个小时，我们加上通勤，加上吃饭，加上休息，加上沐浴，还要有一点点时间发呆吧，放个空吧，这个时间怎么会够呢？
而且我严重质疑，现在这种八小时的轮班间隔其实是违法的。大家记不记得，我们的一天最多的上班时间是几个小时？12个小时，对不对？12个小时。好，那你上了八小时，休息八小时，再上八小时的时候，你在这24小时里面，你上了几小时？16小时啊，严。好。谢谢吴委员，谢谢您。下一位，请林委员进线，不发言。下一位，请周成委员秀霞。不啦，你们现在精神，我看都还不错，来。看周成还这么笑嘻嘻的，好，好，谢谢院长。各位委员同仁，各位媒体记者，大家早安哦。这个第34条哦，从去年上次105年年底的时候通过一例一休。这个时候在立法院的讨论哦，在讨论这个轮班间隔是不是一定要间隔11小时，当时就非常的清楚哦，第34条是针对轮班制的劳工，而后来强制规定轮班间隔一定要11个小时哦，就是希望不要再有护理师的花花班跟蝶恋花的这些惨剧哦，再一次的发生哦，而且林美珠部长在106年12月21日的行政院记者会上哦，就非常明白的表示哦，劳动部目前统计采轮班制的劳工的比例哦，其实是不高的，大概是10%左右啦哦。那大部分企业对于轮班间隔11小时也都愿意去做调试哦。那既然上轮班制的这些劳工比例不高，而且林部长也说了，大部分的企业也已经愿意做调试，那我们就要请问，我们今天再走回头路，那到底是为了什么？到底是为了哪些产业？所以，亲民党团反对轮班间隔有条件的从11个小时放宽到8小时。亲民党的修正动议里面还明定护理师跟游览车、客运车以及公车的司机，应该于107年5月1日就开始适用。轮班间隔11小时，希望不要再有这些护理的花花班跟
蝶恋花的惨剧在发生。而今天我们在这种睡梦中疲劳轰炸式的这一种修法，我请问大家，这样的修法真的能够让大家放心吗？这是一个何等重大 的这个法案，攸关上千万的劳工的健康权益哦。希望等一下各位委员在按下表决的时候，大家的脑筋都还是清楚的。谢谢。谢谢周成委员。下一位请林委员静怡。好，院长，还有在场我们的各位委员同仁，今天很多委员们都提到说，熬夜加班，是一个非常劳累的动作，哈，所以我也非常感谢大家能够体谅这件事情。所以未来在我们在修这个医师的劳动权益或者是医师劳基法的时候，我也真的要麻烦大家，甚至从现在就可以开始，不要再指定妇产科医师半夜的值班指定接生。因为你指定医师接生，你的医师不只是晚上要，不只是他的休息间隔非常的短，甚至他是在白天也工作，晚上也工作，半夜也工作的情况，其实都不会比较好。那很高兴大家今天可以发现这件事情哦，未来请大家尽量能够配合，不要再指定妇产科医师的半夜接生哦。那在这一次我们的34条，有很多在外面的版本说法，其实各个不正常的资讯哦都在流窜。那我针对这个我们的轮班制里面，尤其是刚刚大家所提到最关切的护理师的部分，我还是觉得这边要做一些比较明确的说明。第一，护理师是所谓4周弹性工时，所以这一次我们所在下后面的法条所修掉的所谓的7休1的这个调整的部分，对于护理师这边是没有影响，因为护理师是4周弹性工时的算法。再来第二个部分，在这边我们所说的目前的现行条文34条，他写的也就是说，轮班制者工作班次每周更换一次，但经劳工同意者不在此限。这边所提到的，一前项更换班次时，至少应有连续11小时之休息时间。但是后面有一条写的是施行日期由行政院定之，所以很多人说这一次的修法是把11修掉，11到目前为止都没有实施，也就是以目前的34条，劳工如果采轮班制者。我们目前的条文在劳基法里面对于他的轮班换班间隔应该几个小时目前是没有规定的，所以大家都说会修的 变差，现在是没有规定轮班间隔的，我们至少要让他能够立刻的实施。那第二个部分，目前劳基法里面所规定的正常工时8小时，每天最高加班工时4小时，这两个部分都没变，所以即使是护理师的轮班，目前的这个实施的状况，在我们每天最多的上班时间12小时的情况之下，你都是不能做到第13个小时。好，所以这里所说的换班的时候，真的会需要只剩下8小时的情况，基本上不应该发生，因为我们刚刚所说一天最高工作时间12小时。在行政院的修正版本里面，有个很重要的部分，如果在更换时间需要调整的时候，工作特性或特殊原因，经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商请中央主管机关公告，才可以去变更11变成8，也就是说要有两个主管机关认为有这个必要。那这个部分，我想卫福部之前已经明确的说过，不会有这个同意。谢谢。好，谢谢林委员。下一位请郑委员运鹏、护花园。下一位请叶委员宜金、护花园。下一位请陈委员宜杰。主席、各位同仁哦，对于行政院修正的这个条文呢，本席认为这个是真的是最要不得的条文哦。如果要针对目前有轮班制的行业，让他们轮班休息时间从11个小时再下修为8个小时，说真的，这只会让许多早就已经喘平过劳的轮班制行业的劳工挫累蛋。
为什么政府毫不检讨所谓的劳动检查一直无法落实的责任，或者是应该要如何落实稽查？凭什么就到处跟劳工说例外不会变原则的保证是可以取信于劳工的？那更别说现在大部分的公司其实根本没有工会，所谓的劳资协商，劳工到底到最后有什么筹码可以去跟老板谈？但一条这看来只是给资方弹性，完全牺牲劳工权益的一个修法，亲民党在这坚决的说我们是无法接受的。这是一条可能会出人命的修正条文，希望民进党三思，请你们让步。回到上次修正一例一休的时候，你们还特喊着特别修正本条文，规定轮班制劳工至少可以休息11个小时再上班的初衷，否则这条会死人让劳工过劳死的条文，一旦为资方打开了这个方便的之门，将来付出的代价，民进党你付得起吗？希望民进党不要只想如何要帮雇主解套，让雇主可以用最少的人力去排班，只会让这些轮班制的劳工过劳。特别是轮班制行业当中，譬如说客运业也好，大众运输的驾驶、护理人员，或者是在24小时卖场铺货的这些辛苦的人员哦，他们的工作的精神状态，其实都有关几乎所有社会大众的安全。那假设真的，我们今天就以行政院的修正条文通过，那我们将面临才上完晚班的驾驶员，你扣掉他上班下班来回的一个时间，那说真的根本休息不到6小时。如果今天护理人员包括交班等等的再扣掉他上下班的一个通勤时间，他到底能够休息多久？那这样一大早呢，不论是要再去看着一大早要去开车载乘客也好，或者是要照着班表再继续上，其实未来这样的一个班表都可能会变成这样子一个常态性的一个工作的态状哦。那长期下来，他们的精神状况如果出了问题，受伤害的可能不仅仅是这些劳工而已哦，而是整个社会大众的生命安全都有可能在因为一场意外而受到非常大的伤害。那这样的结果，我相信不是在目前我们在场的任何一个人可以去承担挂保证的、哦。所以在这里，亲民党要非常坚决地说，我们拒绝当把劳基法修成过劳法，我们不愿意当这样子一个帮凶，而且我们坚决反对将轮班休息的时间由11个小时下修为8小时。说真的，这样子的修。谢谢陈委员。下一位，请刘委员释方。啊，部发员，报告院会，所有登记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我们针对第34条要来进行处理。首先，我们要来表决亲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现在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表决结果：出席99人，赞成34人，反对61人，弃权4人。赞成者少数。亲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不通过。继续
我们来处理国民党党团再修正动议条文。那么国民党党团的提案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97人，赞成35人，反对61人，弃权1人，赞成者少数。国民党党团再修正动议条文不通过。现在表决民进党党团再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100人，赞成60人，反对35人，弃权5人，赞成者多数。做以下宣告：第34条，照民进党党团再修正动议条文通过。报告院会，现有国民党党团建请院会休息至今日上午九点，继续开会之提议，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国民党党团提案：为避免立法院议事人员、劳工、警察、记者们过劳，维护其权益及立法品质，建请院会休息至今日10日上午9点继续开会，是否有当，敬请公决。宣读完毕。报案会，因为院会已经通过1月9日至10日处理至讨论事项第二案完毕，再行休息。不过现在国民党党团有提案，我们还是要请问院会，对以上国民党党团之提议有异？有异。那有异，我们就要进行处理吧。我们还是要院会的决议啊。那么，针对国民党党团之提议，我们进行表决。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
表决结果，出席99人，赞成35人，反对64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国民党党团提议不通过。